大家好，我是小鱼同学。我今天快速的跟大家做一个分享，但是请大家原谅，因为我刚刚从一个非常折磨我的一个疾病当中恢复过来，然后人就会消耗的很厉害，所以表达上如果有些问题的话，请大家多多原谅哈。大家知道，在我11月份去厦门去找火星马戏团团长之前呢，这个时候呢，我正好和旭他们的这个负责人呢有个联络，因为很早以前他们在推出 M 口旭 Semera 这个镜头的时候呢，他们曾经联系过我，我也给大家做过一些测试的视频，当时我就说，旭，这套镜头是国产M 口镜头里面顶尖的这个水平。然后我们因为聊得多了以后呢，我才知道哦，原来Taibook是东正光学的一个分支品牌。然后大家知道东正呢，它是长期专注研发那个电影镜头的。那电影镜头呢和我们普通的这个爱好者呢，其实相距甚远，它一般是不会进入到我们的这个视野里面来的。所以它利用 Semera 这套镜头很好的打开了我们消费市场的这个口碑，然后呢，它再把这套镜头再用回到它的电影镜头里面来 ，Semera C 的电影系列镜头。那11月份的时候呢，他们已经上线了他们最新的一套4支的这个镜头，但是呢，在他们上市的这个箱子里面。大家可以注意到，它其实是有5个空位的。4个镜头5个空位意味着什么呢？还有一支镜头还没有上市，这就是那支马上就要上市的这套镜头的最新的一支，也是最后的一支21T 1.5的那支镜头。在视频里面，20是个非常舒服的镜头，所以我现在其实挂机的这个镜头呢，应该是索尼的2070F4。2070F4是我最近几次旅行必挂的一支镜头。它的广角端，你拿着这么去说话已经够了，拍大的分光呢，其实也差不多当然16会更广一点啊，但是20已经很不错了。然后呢，它的这个长焦端70呢也很 OK， 也够了。那么我会搭配一支70-200这个机的那个小白的那个镜头。那旅行的话，2支镜头拍视频上绰绰有余。索尼原厂的2070F4这支镜头一切都好，就是它的光圈太小。F4这支光圈有时候你想做一些极致的虚化呢，你其实很难做到。包括晚上的话呢，你必须像我用 FX3 的时候呢，必须开12800，不然的话你就算了。更何况索尼糟糕的这种防抖技术是吧？所以其实还是蛮期待一支更大光圈的这个镜头。所以当东正说他手里有一支拆样的这个21的那支镜头，所以他打算给我先试用一下。OK， 我就带着这支镜头，就唯一的这支镜头，然后去了厦门。那当然去厦门之前，我为什么敢带这支镜头去？是因为在此之前，我终于成功的搞定了大疆的 Focus Pro， 这样的话呢，可以让我在很多的我的拍摄的这个系统当中呢，我可以用手动镜头。我拍了一些东西以后，然后回来我决定，我要把其他的几支镜头全部入到手。这就是我被这套镜头深深种草的这个情况哈。用下来，首先21和35、28和50这几支镜头是一样的，它的对焦行程非常的长，它应该有270度吧，还是210度，我忘记了。然后非常的丝滑，非常丝滑，然后光圈环也是非常的丝滑，这是很重要的一点，很舒服。做工是真的是国产顶尖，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Taibook他们的这套镜头呢，它应该是 Taibook
把他们 Semera 在 M 口上的那个镜头拿过来做了个 rehouse， 换了个壳，然后就变成了一套电影镜头。但是大家想一想，那2只镜头大家应该我介绍过的啊，那2只镜头我自己也买过，每一只镜头5000多块钱，它 rehouse 了以后还是这个价格。所以现在这一套组合现在是4只镜头的时候，它4只镜头每一只卖5000多块钱，4只镜头加一块2万块钱可以不到，也送你一个箱子19000打包，然后21马上就上市。电影镜头你终于能买得起一支5000块钱的一支镜头了。其他的大家知道这个电影镜头啊，像蔡司啊，像库克呀，像阿莱呀，那价格就离了谱了啊。然后呢，又非常的重，非常的大。重和大会导致什么呢？就是价格成本居高。第二呢，它必须是团队合作，你没有可能一个人扛着一支电影镜头、一台电影机就跑出去拍了。这对于我们这个拍 vlog 的小团队单兵来说，是非常不友好的。更不可能去买一组电影镜头，那电影镜头都是剧组去按天去租的啊，所以呢，这是我们现在能够买到的画质，可以和专业电影镜头相比肩，但是价格上能够承受得起，体积上又如此的这个轻巧，画质又如此的这个高。它的这个最大的这个光圈是 1.5T 啊 ，T 1.5在这个拍摄过程当中，其实基本上已经足够了基本上已经足够了。所以呢 1.5 的时候，对于我们大部分的这个应用绝大部分的这个应用已经绰绰有余了。21又是一个非常舒服的一个视角。我在厦门拍了一些这个镜头组合，大家可以在刚才的短片里面可以看到。真的是非常好，然后呢，它的这个画质是非常正非常正。我不是一个专业的视频行业的从业人员，所以我没有办法去非常详细的去评价和评论，科学的去评测这套电影镜头。大家可以去看一下粗哥的那支视频，粗哥在里面已经讲了很详细了啊。我就是被粗哥种草了，然后才去问东正，然后东正就给了我一支21的镜头去试了以后，我就直接把它给打包买下来了。真的是不吹不黑真的是非常可用。然后我现在就已经把这套组合已经拿来做日常的这个挂机，非常的好用，而且它没有非常强烈的风格。说很现代或很复古，没有，它非常的中正。那么这套镜头它最近的这个对焦距离呢都是 0.45， 觉得在日常的这个使用过程当中的 0.45 已经很近了啊。我只是在这里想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分享，告诉大家说这支Semera C 这个系列这个镜头真的是国货之光。我相信东正有自己的这个实力， Typoc 有自己的这个品牌的这个优势，就是它能够把我们国产的这个镜头电影镜头也好，这个摄影镜头也好，能够推向一个新的高潮，能够推向一个新的高峰，这个真的是蛮重要的。而且我觉得大家如果有机会的话，真的是可以去尝试一下这个电影镜头。当然它不像那个那种老牌的那种电影镜头，蔡司阿莱呀，有自己个性，有自己的这个味道。它毕竟只有5000块钱一支，所以你不能让它和5万块钱一支的相比，但它能够让我们能够用得起在视频创作的过程当中能够用得起这支镜头。我真的是非常感谢东正能够让我种草。OK， 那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希望我后面的这个些片子能够在这套优秀的电影镜头的这个加持下呢，能够创作出更好的这个作品。